弟弟想吃啥、啊？苹果羊排，那我停哦。弟弟把马拴上，嗯，我去拿羊排。好。哥。 上次做的苹果羊排特别好吃，还这次更更好呢，升级了，还得放别的东西呢。嗯。进屋煮它。嗯。 弟弟，放锅倒水。嗯，因为做苹果羊排不是嘛，所以切苹果。哎，行了，弟弟，行了。嗯嗯，哥，不是升级了吗？除了苹果还有啥呀？二十分钟以后你就知道了。啊，嗯。哎，停下来！ 弟弟，这次苹果羊排缺一块苹果都不行，味道不一样了啊！哪位这两个右至，缺两块行。<laughs> 苹果切好了，羊排下锅，放大粒咸盐。弟弟盖上锅的盖，二十分钟以后放中药调料。嗯，好期待呀、啊，哥！上去喝茶。嗯。 买啥？我拿两瓶好酒给你。算了哥，我看你还是省点吧，毕竟嫂子生了，这养孩子可不是笔小数目。给你就拿着，养孩子有啥好操心的？听哥这口气，是找到啥赚钱的路子了吗？没啥，就是捡点视频补贴家用。这段时间媳妇生了嘛，我就寻思怎么多赚点奶粉钱。哥，你这电脑水平还会剪辑啊？怕啥？不会我可以跟着平台老师学嘛。我学的那家有个女娃允许桶。 要电脑打开网页就能学，学完还能推荐接单渠道呢。我平时忙完活后接几单，你看这不挺好的吗？这接几单都快抵一瓶酒钱呀、啊！哎哥，要不把老师电话给我呗？我也想试试。<laughs> 现在说也不晚嘛。那我把联系方式放评论区置顶了，你去看看，给自己多赚点老婆本。哥，你别逗我了。嗯，下去放中药调料。嗯，水开了已经二十分钟了，这个时候放升级调料，大枣。 羊排出国前十五分钟放苹果，弟弟赶上锅的盖，十五分钟就熟了，好期待呀、啊，哥，那不挺好吗。